大家好，欢迎收看江苏卫视和 BOSS 直聘联合打造的职场观察类纪实节目《老板不知道的我》，我是李想。老板不知道的我，有问题直接跟老板谈。上微信搜索老板不知道的我，参与问一问互动，热议节目精彩内容。上微博搜索老板不知道的我，共同探索职场新出路，参与节目讨论。在我们周围呢，依然是我们的职场观察团，欢迎 BOSS 直聘董事长兼 CEO、认识最多老板的老板赵鹏，欢迎赵总。蒋哥好，大家好。欢迎最自信的打工人王菊。Hello， 大家好。欢迎最有才的打工人陆虎。哎，又见面了。欢迎最多面打工人许吉如。Hello， 大家好。现在经常听到有人高喊整顿职场，但事实却是很大一部分职场人会选择隐藏自己的真实想法。所以今天我们要讨论的是如何卸下职场中的羞耻感。反正我是有那种请病假羞耻感的，最早工作的时候就你会觉得但凡是自己能克服的，是吧，克服一下啊，就不要给团队和别人添麻烦那种感觉。但是后来我更加觉得说好的身体状态才是真正对工作结果负责任的，所以我与其病殃殃的来，其实我的团队成员也是要为我多负担的，因为我不是在满血状态嘛，所以我现在就会比较坦然一些，我觉得我得首先很好，然后我做的事儿才能好，我是这么想的现在。其实我当时就是争取机会的羞耻感，这个机会其实他能做我也能做，那个时候我总是退缩的，我总会先看到自己的问题跟哪里做不好。当你永远不做出第一步的那个变化的时候，你就永远没有下一步。这种羞耻感其实就是一个拦路虎，你知道吗？拦住了路虎，拦路虎，路虎拦路虎，对，拦住了路虎。就我刚才试图理解羞耻，我觉得就是这个事儿是不该做的，但是他却做了，还被人知道了。当然，都有一种羞耻感。那这里面的第一个前提是这个是不该做的，恐怕小朋友对此会有误解。就我认为我的劳动应该值一个价格，然后你觉得我不知道，所以给我一个比较低的价格，这事儿被我识破了，我想要一个高的价格，这个不是个不该做的事，这是理所应当的。在提这种事儿的时候，我觉得小朋友可能要想这么几个事儿：第一，这个是对我自己是不是有利；第二，这个事儿对我提的那个上级是有利还是有害；第三，这个事儿对于咱们所在的这个企业组织是有利还是有害。这三件事情小朋友要想清楚了，就没有什么羞不羞耻感。这样可以解决在心里面怀着羞耻感老是憋着不说的感觉。老板有羞耻感吗？我知道这个人工作很努力，他理应涨薪，但是我现在没有能力给他涨薪，会不会有羞耻感？这个应该不会。真的没有能力的情况下，人们一般是不太会有羞耻感的。有能力又不办才有羞耻感，不办一件该办的事，最后还被人知道了。但凡这个人还有一点良知，他应该脸红，对吧？所以我觉得老板的所谓羞耻感，以前我们想用一个词叫管理恐惧。最大的管理恐惧就是辞退一个人。就很多人做管理者真正成熟起来，是从他能不能堂堂正正的辞掉一个人，是从这儿开始的。所以我真的觉得我们这个节目虽然叫老板不知道的我，但是应该也要做一个姊妹篇，叫我不知道的老板。然后我越知道老板，我越能成为一个自如的打工人。对呀、这样我们言归正传啊，那今天呢，我们的主人公他会向自己的老板提出什么样的有羞耻感的诉求吗？我们来了解一下。这是我们今天的两位主人公。老板比员工还年轻哦。老板辞职创业，三顾茅庐请这个员工加入，第一次失败以后，员工反而鼓励老板再次创业，成立了这个潮玩文创产业的公司。职位人事法财，就是人事法务财务他都要管哦。就是前几期的老板们一直想要的那个人才，就是没错。究竟他们之间遇到了什么样的职场问题？来，我叫沈小燕，1993年人，今年30岁。
在做财务方面的工作。这是我老板郭玉军，95年人。我觉得他应该是，哇，他们俩戴眼镜的时候我是脸盲了吗？年轻人创业的一个真实案例。现在这个价格职场上不去了，我挣不了钱，你肯定你就再做不了了。这是我司中后台负责人，我司人事法财全在他手里捏着。我都不信这个合同中之前没有类似的条，之前一定有，要不他就不会是您法务这边给的一个完整的合同。我们俩有一个特别奇怪的癖好，就我俩都爱拽头发。离谱的是我们会彼此拽下来之后保存下来分享给对方，让对方摸一下，然后再把它扔掉。他们俩真的有一点像哎，可爱。对，你摸一下我这根头发，就这样子。对，我觉得他就是一个就很安心的一个存在，就是最后一道防线。我是一个守家的人啊，我就是家里边那个什么攒钱的盒子。我现在一心想着带着公司上市，然后和小燕一起敲钟。哇哦！你觉得小燕在本场对谈会有什么样的诉求？我也不知道啊，他现到现在都不知道呢。嗯，我天哪，那待会儿哭的是你啊，妹妹。对，很有可能最后是他哭。嗯，对呀。呀，真哭了。呀呀，谁哭了？两人都哭了。哎呀，好可怕。哎呀，我觉得我能在这儿多哭，你在这儿少哭会儿啊。你保持我们企业形象。真尴尬。来吧，坐吧，坐吧。进来就按。哦，我有点期待。我想对老板说，我想休息一下。哎呦，哎呦。哦，太累了。嗯，就是也想到了。你想休息的定义是想走，还是说是想休息休息？是得您站出来帮我把关了。您报价的时候惦记着咱们之前的友情。我财务出身嘛，除了业务部门的事儿都是我的事儿嘛，就所有后端的事儿，财务、人事、法务、行政什么这些，就当时包括一些小的采购啊什么的啊，都是我的事儿。然后他就是持续的在扩大，那就太忙了。咱们是一共买了20个，对吧？今天我们应该就会定下来，赶紧买啊！我们就很着急了，已经。行，好，没问题。对，这合同给你。文成，那入职好了不？好了。好，那要不我先给你大概说说。那个礼盒你统计在表里了吗？那比如他这些，你其实你给他算到发北京里了，对吧？咱家这合同可能过三遍了吧，然后在这个时候又增加这么重要的条款，我觉得不太合适啊。你现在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好多事儿其实不能得到很有效的解决，我就会觉得好难。最近的一次应该是上个月，然后我在沙发上就在这儿办公，然后突然扭头过来跟我说：“俊俊，我好累啊。”然后就哭得很厉害。啊，就是哗哗哗的哭，边哭边在那儿打字，就是还不耽误工作。哦，我说你咋了？他说：“君君，我真的太难了，就是工作太难了。”就一直在重复这句话，然后边哭，然后边在那儿工作。对，离职。他现在写的是离职，哎。嗯。休息，又改成休息。
我看你把离职给删掉了，原因是我觉得还不太仗义吧，这事儿羞耻感。就是我每天真的在鼓励我身边所有的同事，包括我部门的同事，包括非我部门的同事。我天天跟人家讲这个，显得我自己特别正能量。可是，我就是回头，实际上我天天背地里提离职。就也是我为什么没法说，就是说我要离职的这个点啊。就你怎么说这个休息是什么呢？休息多久呢？就是觉得好久没有停下来看看了啊，包括你看，从我当时在会议室跟你讲，我说特别想干点别的了，就从那会儿开始，然后一直到现在走的这个想法，其实我说实话就不太敢说啊。那如果往回说的话，你最开始第一次想走的那个想法现在还存在吗？就是那个原因让你想走的那个原因还存在吗？我当时确实是困难。难道就是像我日常跟你说的那些，这事儿好难呀，我没有解决办法了啊，这事儿我有点 hold 不住了，难度值从那会儿开始到现在没有降低过。你知道现在就是我现在管的板块中我最难的部分，你知道是哪个部分？人事啊。对，他确实可能，我之前老说人事和财务长两个脑子啊，我这个脑子，我学习了这个财务的脑子的人，可能对人事方面真的有一点困难。就是会让我所有事儿都不知道该怎么解决，让我得学习，得一直思考，一直思考，就是学习的这个过程它就会很难，很占我时间。另外一部分呢，就是我做一些商务的事儿的时候，所有商务分过来的部分我都觉得很难。我觉得我成长速度，可能公司的成长速度那条曲线更陡一点，我自己成长速度的那条曲线更平缓一点。我觉得是没太跟得上节奏，或者对对对，没太跟得上节奏，但是又必须得在这个节奏中做事儿。再难的点就是，你先说那么多，我都记不太住。但是你可以继续说，你一个一个说。你继续说。对，就那天我们做心理测试，心理测试那老师当时是给大家测了什么？是说你现在脑子里边或者心里边飘的是什么？我当时就会觉得可能有一块表在我心里，但它的每个就是时针啊、分针啊，都走得超快，就是它。哒哒哒哒哒哒哒，用这种速度在过时间。就是好多事儿都在我的节点上，好多事儿都需要着急的去解决。就是那个时针或者是那个分针，它走的那个噔噔噔的那一下，就好像是一个人在快速心跳的那种感觉。就是现在我还特别清晰啊，就是会觉得，就是时间真不够用。短短的这一段，让我们真的看到了原来离职羞耻是什么样子的。我的天哪，自己打了离职又把它删掉。他说怕不仗义。对。但是我觉得啊，小燕其实当着君君的面的时候，很委婉的在表示自己想离职，但是他给出了个原因，就是他个人的成长曲线追不上公司的发展曲线了。我觉得他有没有一种可能是他的所谓的求救信号，你要不要再找两个人帮帮我。你看他只是跟玉君说这么一会儿，玉君脑袋都疼了。我现在在做的事情是1、2、3、4、5、6、7，玉君对你说，哎呀呀，你说慢一点，我脑袋有点，你说这个人他现在承担多大的这个压力。他只是用他朋友的方式比较柔软的发出一些求救，说你要不要为我想一想。对，且他刚才说到一个重点，就是他们公司现在还一直在扩张。对，这些之前可能很少一个人能做完，现在公司就越做越大了，小牛开始拉大车了。我现在变成小牛了，当年我是能够兼顾这些的，但是此时此刻你那么多东西堆在我这儿，我就难受了。我觉得创始人可以什么都管，你自己的公司。那如果咱们是员工的话，首先身兼数职不是一个可持续的健康的一个状态，有分工嘛。如果一定要身兼数职的话，我同意，就是这个我的 A 岗和 B 岗之间要有一些协同性。他刚刚不是说嘛，财务是一个脑子，他说其实他觉得人事是另一个脑子，有可能。我知道像有一些公司在最早的时候可能法务财务没有分家，因为有些律师考过 CFA 或者他也比较会弄报表，然后呢有一些财务呢他也合同法他也自己研究研究，也还行。
那你所有的事情这么多个脑子塞在一个脑子里面，这太不合理了。是，他可以抓所有这些工作，但是他底下肯定有财务主管、行政主管、法务主管，底下再有专员。我想这是一个可持续的能往下的这个状态。其实如果学财务做财务的人，他是相对来说比较封闭，他要做的事情他不需要每天跟很多人接触，但是小燕的这个性格特点让他特别难，就是长时间的跟别人接触。他一边哭着一边说我觉得我好累，其实他是非常想要自己的空间，包括他说他想休息休息，就是因为他没有自己的时间独处给自己充电了。所以其实对他来说，就算你给他一个合伙人的身份，你再给他更多的钱，他这个工作做得会非常痛苦，压力会越来越大。对，他就擅长可能就是做那一部分，不需要跟很多很多人接触，但是很细致很严谨的。财务就是这个形式，是吧？对，你要给他一个 title 的话，他现在只是离职羞耻，他可能未来连撒娇他都觉得羞耻。哦，我都是联创了，我怎么能不受委屈呢？怎么能跟我的创始合伙人哭呢？对吧？要给他一点自己的空间。这样的话，我好像犯了一个这个对年轻创业者的那个建议羞耻，我就直接说吧。嗯，他这个 CEO 有点没跟上公司的发展曲线。哦，他这样有一不小心会把这个小燕本来是一把利刃，结果天天去砍木头，砍坏了，断了，最后赖别人是个锯条，那还不是你弄成这样的？嗯，所以 CEO 应该还是要承担主要责任。哦，管理是门大学问。对。那我问一下了，什么时候才开始可以提离职？养不活自己了，这是肯定的啊，人之常情的。OK， 发现这个地方不讲理了，没地儿讲理了，发现这地方没有希望了，没有希望了，肯定跳槽，啊，骑驴找马，先不要跳，找到新的工作再跳。那小燕跟那三种有关系吗？他现在需要讲讲理。我感觉他现在在第二条。对对对，讲理。让你们有想过离职这件事情吗？那我们考虑离职的出发点都是从我的角度出发，什么时候要离职？比如九零后领导骂我了，我要离职。九五后是感觉不爽就要离职，零零后是老板不听话，我就要离职。哎呦喂！但是我想到我把离职想法，比如跟我爸说，我爸60后，我爸一下子，我爸说，离职之后不上班你干嘛？然后可能比如说70后，他相比我爸爸那一代人啊，他稍微讲理一点，他会说为什么要离职，对吧？也不是说不可以离职，但你的理由是什么。那80后，很多人可能就是有一些理性的权衡嘛，哪里给的多去哪里，收入不高就离职。每一代人其实对于职业选择离职想法还真挺不一样。但是我觉得从我爸那一代一直到我们哈，我的感觉就是好像时代越往前，其实年轻人对于工作越没有那种托付心态。觉得一定得上班，一定得怎么怎么样，就是合则聚，我跟老板和这个工单位，不合的就则散，真的是能够辩证的思考工作和生活的关系。他其实是做得很专业的，就是哪怕顶着很大的压力。他没有法学背景呀，但是他现在每个条款都通熟啊。比如说他在人事的板块，我们做业务的人来讲，可能也不太确定当下需要什么样的人，但是他都能让我们在当下的那个节点，就是给到我们合适的人选。比如说他招商这件事情，一个比较头部的咖啡品牌的招商，我们所有项目的那个品牌的拓展都是他谈的，就他是我们公司就是被称为最后一道防线嘛。对。就他自己也操心，他其实还挺自卑的，他可能老觉得自己这儿不好那儿不好，这儿有问题那儿有问题，非常敏感，就是他会经常觉得自己不够勇敢，各种事情上不够勇敢。日常大家聊天的时候都说我觉得你是一个还挺敏感的人，在我这块就是真的啊，就真的会有人就是关门声音大了，我就会觉得啊他是不是又不太开心啊什么的这种状态啊。然后我最近就在看这本书，这本书叫
你的敏感就是你的天赋，应该是叫这个名字。确实，对，就是叫这个名字。你的敏感就是你的天赋。然后我日常其实就在地铁上看嘛，而且他这个书他就是故意的，就是敏感这俩字特别大，啊，就是我要在地铁上这么一看，然后你顺手瞟着我这本书了，然后你可能就觉得哦，他就在看这本书呀，反正就比较羞耻。我好容易有羞耻感，嗯，会容易不好意思的那种，就比如从这儿开始看，大家就看不出来了。但是后来就是有一天去买咖啡，然后他送了贴纸，后来就觉得就贴纸好像还比较火，贴着也显得就是比较潮流，然后我就贴起来了，就是为了学习知识而不是治疗敏感的那种在看。哦，如果说敏感是你的天赋，那你觉得君君的天赋是什么？那个冰箱贴上架机器了吗？没有吧，让他们在活动促销的这个期间内，如果他再持续这么挡的话，我们就撤机了，就算他违约责任。就现在这个价格直上不去了，只能下。上不去啊？上不去，一分上不去。如果我的成本就在这儿，我卖不上价，我这单一定挣不了钱，我挣不了钱，你肯定你就再做不了了。就是他的屁股沟里会有个气泡，你别胡说，真有。哦，有，对对对，你看，就是其实真的有一些有点严重。喂，陈总。哎，你好，就是咱们这次到重庆的话，是希望是落一些具体的店，还是拿一些公共空间做一些什么样的展？差不多现在就是IP 个展或者是快闪店这种形式嘛。可不可以把这个底座，把两个都加上一个蜡烛托盘，就是变成一个那种瓷的托盘，然后把它放在托盘里边。如果我们要把那个做成蜡烛的话，也倒不如就做成真的蜡烛，要不盒子就是又是不同的尺寸了。现在义军对这个产品这些增加的成本啊，老去厂子里边之后发现怎么什么什么都要加钱。对，就是我特别想问，在你的心里我的能力值啊，是我真的还可以吗？嗯，我给你举个例子啊，就是我记忆特别深，你记不记得有一次我们去跟一个老太太聊什么那个协议啊？你记得吧？哦，记得啊。就那次我觉得其实比较焦灼啊，从法律的层面或者从商务的层面其实都会涉及到。然后我当时结束之后我就很嗨，我嗨的点是我特别希望在工作和就是工作状态中寻求那种占有的那种感觉，我经常跟你分析这个点。那天就是我觉得我一个眼神你就懂我要说啥，我怼你一下你就知道你下去该接啥。对，你知道我跟大部分人90%人都没有这个感觉的。所以你要觉得这个还不算对你能力的认可的话，那什么还是。明白。所以还有其他的吗？因为你那天好像跟我说就是被拉到那个群里嘛。对，你知道我在对接的是谁吧？就是比如投资人们。就是跟他们说的每一句话，我觉得我都代表了，咱们的企业形象。对对对，对，我会担心，就是你看，我有时也去见别的公司财务啊，我有时候就会有什么想法，就是，这个人在射程范围内，对这种的，其实你从刚开始你就建立了这个想法，那我可能去跟就是这些大佬们去对的时候啊，我刚好就建立那种相反的想法，我可能就抱着什么能发微信。就不打电话，对对对，能发微信就不直接通电话的这个状态，因为它可以让我有一个缓冲空间思考。对，这个也让我压力很大，我会觉得，比如你跟他们在一个群里不违和，但是我跟他们在一个群里违和，我会觉得大家没在一个层面上说事儿，我会担心他们说的那些，我可能理解了50%，我就再给人家回复了，就这些也让我压力很大。你觉得是角色的问题吗？当然不只是。玩具圈不是每个玩具都会有一个身份卡吗？这个身份卡代表的是唯一的一个标识，燕总身份卡的
定义，就是我觉得需要跟他说明的一些他的角色的一些问题。然后我觉得他现在应该是遇到了很多难点，或者是门槛，或者是困难各种吧。所以从公司的角度，我觉得我们也需要给他一个明确的身份，然后告诉他他是我们很好的很好的战友，也是我们如果有一天比如说上市啦，或者是比如说有什么大的节点，他是需要站在我旁边或者是站在公司旁边的一个很重要的合伙人。这个已签收呀，对，我还没到这儿呢，他就已经给我签收了。你看，就我这有短信。哦，别，你们数着，我去给同学。真的就是从外地刚过来，这批货跟着我一块来的。明天上午9点交货，我明天要是交不了的话，我来上海这一趟，我几十万就都扔了。但凡他也能找着在哪里啊？比如他在上海啊，我就直接打车去找他就好啊。您的上一级单位，且他到了上海了，他没送嘛，对吧？小雅，把电话给我。别，我先试试好吗？你给我吧，11:20了。我现在东西28号必须到，你是知道的对吧？你的上级的领导联系方式可以给我吗？就是您是支持我投诉这件事情的对吗？我现在货到不了的话，我明天有很大的一笔损失，然后这个损失能承担吗？2分钟回电话，先看看。哎，您说啊。到我们这边来了，还没开始卸车。两件事，第一，我这东西肯定没丢；第二个，我明天6:30之前我能收到我这个快递。对。我的诉求是我要尽快找到我这箱货。现在他在车上，他不可能给你卸。对，这是我的诉求啊！如果我按照你们的流程走，他就不是我的诉求了呀。但当下的问题真的就是为了解决问题。对，因为对你也知道快递费有多贵，你真的得给到我这个保障。我知道您这块也累，您事儿也多啊，就是我真的不能等。大哥，您直接给我你们领导的电话吧，然后我们就说400打过来的，行不行啊？张总吗？这个件已经到您那儿了，就是要派送，啊，然后派送的话就是您一句话，到底是不是拿货拉拉发，就是您一句话的事儿，啊，我已经非常清晰的了解到了。你把那个单号重新。单号重新跟您说一下是吗？吃饭吗？但是其实现在这件事儿好了，其实啊、哦，没啥，他已经丢不了了，嗯，而且他们就是大概谁看见这箱货，我和子嫣都不敢说话了，都会抱着走的啊。最开始我的那个判断是因为我当下就是火烧眉毛的那种着急，但是其实他是会在这个阶段给我理性的那个人，这种配合，你不觉得真的很踏实吗？对，这个很重要。哈哈哈！叶总，你看条款那么快，你看这个这么慢，我看条款也慢。你不好奇吗？为什么是你的身份卡？我跟你说啊，好，你还叫燕总身份卡、嗯、为什么呢？就是虽然大家就是经常叫你燕总嘛，但是好像就是这个就是一个小名儿，对，小名或者是称呼啊、所以就是你不想成为三草月的合伙人吗？羞耻感又上来了。就是我真的不想，我也不敢啊。我有可能说，我想想啊，就是因为不敢，所以我不想要啊。但那次君君提出来的时候，你没有拒绝吗？是出于什么考虑吗？
其实就是他们真的是在认真的对待这段关系，人家这么肯定你，然后要给你，你说不要，可能我就是还比较往后退缩的这么一个人。你看啊，就是大家拒绝的理由，假如说有的人就是我说我不想要这个合伙人身份啊，我拒绝的理由特别正向，我觉得就还好。我觉得完全是负向的呀，我拒绝的理由就是觉得不知道，就是我就是担心让我干更难的事儿。我现在都已经就是挺多干不好的了啊，就是我有了那个身份，这些事儿我好像就更不得不干了，干更难的事儿就会让我更想离职。就是我其实有顾虑有纠结，我可能对我们期望的那个合伙人的那个身份那个能力值，我觉得我怕差距不是一点半点，我觉得我可能够不太上，第二个也就是结合我现在情况，说真的啊，就是我不知道，假设我拿了公司的这个身份了啊，就是我需要做到什么程度啊？你知道我很爱工作啊，我就是我得保持全部的责任心在我的工作上。我觉得现在应该就是我能做到最好的程度了。比如现在好多难题，我还跟你说，就是好难呀，这事儿我可能做不了。我现在没有保留啊，我实力、能力、时间各个方面，我一点都没有保留的，已经在做我现在想做的这个事儿了。如果我真的收到了这个身份的话，我怕到时候我再付出些什么呀，我才能行啊？我觉得现在你已经在做的这些，甚至很多已经超出了我对你这个身份和角色的需求和认知。很好。你比如说很好，放假的时候咱们值班，就好像咱几个都得就是得有一个在就踏实啊，是是吧？是啊，出差也是不敢一块儿出差啊，对，不敢啊。这个就是已有的一个状态，就是你在家就是在家了，对，在公司它就是守家的一个状态啊。但现在这些已经足够了啊，就是你刚刚说可能不太够，因为我们不是停滞不前的，我在成长，公司在成长，你也在成长啊。大家都是有往那个方向走的那个趋势和意愿的啊，所以我觉得战胜自己的这个板块更重要啊，会比你现在觉得我是不是要付出更多，要做更多更重要。刚才君君说了一句，你不想成为三草月的合伙人吗？小月开始不停地搓手，然后路虎说，你看羞耻感又上来了。其实那句话是特别特别扎心的一句话。是君君没有办法在一个观众的角度去看待那个画面，所以他并不觉得这句话有什么，但是我们看到了，我们觉得那样说确实对于小燕儿来说是一种君君没有想到的一种压迫。不知道是不是我太敏感了，我有一样的敏感。我觉得君君有一点啊，就是他总是用一些反问的问句来回答别人的话，反问特别让人不踏实。是不是网上说的那种，就是女生问你爱我吗，男生问还用问吗？对，你觉得呢？我也想到这个。对，我觉得应该多用一些肯定的句式给他那种安全感，因为我觉得小燕一个这么敏感的人，他就是需要一些极其肯定的陈述句来给他信心和安全感。反问是模棱两可的感觉啊。对，你感觉不到我爱你吗？其实我没有那么爱你，但我要迂回一下，对不对？如果我真的很爱你，爱啊。如果对方说我爱你呢？更爱你。难道不是说 thank you 吗？ thank you。 哇，谢谢。其实那句话好心疼啊，就已经累到不行的小燕竟然问了一句说，我想请问一下，成为咱们的合伙人我还需要做什么？但是自我怀疑很严重。我也觉得。我刚刚想说小燕应该对自己有更高的自我评价，对，但我突然间觉得你把谁放在他现在的这个岗位这么多事上，自我评价都会变得很低，因为我没有一个参照，我不知道我做了这么多一个人不该做的事情。我一直觉得说敏感不是个天赋嘛，天赋是你与生俱来的特质，并且你应该把它发扬光大，对，而造福于你的人生，这叫天赋。但是敏感如果你要不断的去发扬光大，你可能会有很多判断是失准的，是不理性的，
就是 我懂你意思，就会吸收别人的情绪垃圾。所以优势你要学会怎么用，而不是随时随地的放大它去用它。我举一个控制着用这个天赋的例子吧。嗯，就是我的那个启明星老板，当年帮我办那个送别会的时候，不是要订桌子请同事来吗？他说这个人我看你们平常经常一起吃午饭，但好像你们在某某某那个项目上有一阵子不怎么一起吃饭了，现在还是真的好朋友好姐妹吗？我说是。他说 OK， 那他可以来。但其实他平常管理的时候，很多时候就是我们都以为他根本无所谓谁跟谁好谁跟谁不好什么的，我就觉得也许他本身是一个敏感的人，你不能放任这个敏感，可是你在关键的时刻你可能要用上这个敏感，才能够让你整个团队的运转其实更润滑。一个好的管理者是站在讲台视角的啊，就我们当学生的时候以为在下面干一些所有的小事儿，老师看不到，你有一天你突然真正站在讲台，你发现说我的天哪，其实都能看到好清楚啊。其实敏感这个词儿曾经在我这儿是个贬义词，因为我被太多人甚至指责过，说你路虎你是不是太敏感了一点。那我这些年刚刚把我的敏感变成了，在我这儿哈，变成了一个中性词。我认为我的敏感没有错，对，我可以把我的敏感用到我的作品里面，我来洞察这个作品该怎么写，我怎么样去共情我的听众，在他表达不出来这种情感的时候，我如何帮他抒发这种情绪。下一步呢，我想把我的敏感变成敏锐。敏锐就是它可能是个褒义词，那我就能够把我的这个敏感变得，哎，能不能它有一点点锋芒，然后这个锋芒呢既能保护到我自己，又能引领所有跟我一样敏感过的人，那可能是我下一步想做的事情。那你建个敏敏群吧，我们都入群。对好，那我们来看一看最终小燕会接受还是会离开。我会觉得我把90的砝码都放在了公司啊，我把10留给了我的家人，但是效果就没看到吧，啊，或者是我没觉得哪边做得很好很好啊，然后所以我最近也还考虑的一个点就是要不要把工作砝码减减啊，我给家里边再更多的一些加持，所以就基于这些点，我会觉得我还有什么能回馈的，所以我对这件事儿，我现在比较纠结，我自己我不太敢，不敢拿啊。比如现在我应该每天也有10个小时在工作，可能12个小时都在外边。可能这是日常状态，然后再多点的状态，可能就每天有12个小时在工作，那就有14个多小时都没在家。我应该自从来这儿上班之后，我应该没有9点半前到过家啊，真的很辛苦，哇，太辛苦了，在之前，我妈妈来特别长的一段时间来看病，然后他已经把老家的大小医院都看了，他都没有跟我讲，因为他知道我特别忙。然后他来了北京，我就陪他看病，我基本就是上午要陪他看病，下午要来上班。然后下午来上班呢，就会到这下班很晚，然后下班很晚，我妈就会很愧疚，就觉得你看我给你带的麻烦，上午不能上班，下午就要加班这么晚啊，然后他也会说这个。我就会带着电脑下班回家，他睡了我在干活。哎呦，就还挺这种，然后当时都想说，感觉孩子离开家来北京上班好像都是错的，可能就是得在身边吧。我之前每到了周末的时候啊，我真的不出家门，我就觉得这两天是给我回血用的。但现在的话，我可能，就觉得这件事可能就跟你周一到周五上班一样，周六日就是该，也要陪一下家人，陪一下自己的伴侣。
啊，对对对，就陪我对象嘛。比如大家这周约着，哎，一起出去玩吧，然后他就会跟别人讲说我不去啊，就是我对象不去，他上班太累了，他这周想在家里休息。他应该会有一点失落吧。嗯，然后他失落之外，不知道他会不会有一点就跟我一样，觉得还有点抱歉啊、心疼的这种心理，就说他怎么这么累啊？今年前一段时间有个周末，然后呢，我在家就开始刷之前的朋友圈啊，然后就发现2020年、2021年的朋友圈吧，当时就欢乐内容还挺多的。比如我对象今天给我做了什么呀什么什么的这种朋友圈，我当时还会晒还会发。但是后来到了就是真的最后一个朋友圈，就是差不多2021年可能5月份这样的一个朋友圈，然后就没有了。就是我觉得这种你可能往前翻翻然后你才能意识到，你不往前翻你意识不到，你以为还在正常的状态中，其实已经有变化了啊。对，其实是当时就有一点点就意识到，哦，这个变化其实还挺可怕的。还有一点就是因为我身边人啊，就是真的很奇怪啊，他们从过了2023年春节之后啊，真的不夸张的说陆陆续续的怀孕了，然后我妈妈跟他们都认识。哎呦喂，我妈问我他们怀孕了吗，我现在都还说没有。然后我上周回家去看了一个就是刚出满月的朋友的孩子，他说啊他们生了，我妈说嗯还挺快，原因就是因为可能他3个月前问我他们怀孕了吗，我还说没有。3个月有没有可能我要是工作再轻松一点，我每天就早九晚六，每天都正常下班，然后正常过周末的话，再简单一点，我日常经常跟那几个现在已经怀孕了的好朋友日常交流状态，可能也就跟他们一起给爸妈交卷了吧。其实这个节目我觉得有很大的一部分原因，你还挺想通过这个事情去解决问题的。对，我希望就是你是可以既成为自己，然后又过好你的家庭。嗯，就是你可以开心也可以难过，但是你不能放弃你的对你自己独立自己的那个好奇。嗯啊，就那样就不是你了。我觉得其实阳光是可以照到各个地方的。然后我觉得就不太想让你放弃。这段我看不明白，我觉得身在其中可能没有意识到吧。可能是我们没有看到硬币的另外一面，可能君君更辛苦啊。君君到现在也没有说到他的家庭他的爱人怎么样。这两个姑娘现在看起来都挺不容易的。我也觉得君君应该是更辛苦的那个人。对，不过燕儿不应该对君君的辛苦负责，没有因果关系，但她得对她妈妈负责，对她丈夫负责，这个有因果关系，对自己的梦想负责。因为一个女生如果不想当妈妈的话，是不会特别幸福的聊闺蜜们当妈妈的事儿。对，她就很羡慕是吧，很羡慕的。对。你觉得我们几个能把三嫂子做成啥样？我觉得我们能做大。能做啥样呢？多大啊？就是敲钟这词儿我老听，但是我可能脑子中从来没有没概念。对，我没这个概念啊。但是我觉得比如我们我们有很多 IP 啊，我们的销售现在比如我们销售在这个潮牌行业中啊，比如还比较垂直这个行业中，比如我们到
不知道到时候第一是谁啊，比如说我们能到第二第三，我觉得我们能到这一步，嗯啊，而且我觉得不会太远吧。所以你不想去吗？嗯，就是我想啊。啊，对呀、啊。哈，我咋这么激动？对呀、啊。哎呀，我前一阵觉得啊，我觉得我希望你行啊，并且我希望我跟你一块儿。就是我觉得你行，我也觉得团队可以啊。因为小燕说出去的话都是肯定的，只给的。我希望你到达，然后想陪着你到达啊。但是想陪着你到达，好像，哈哈哈，想陪着你到达，但是不知道是不是怕陪不了啊。他们的友谊真的也很深厚。超想陪你啊，算了，我自己也想，那就陪一下嘛，嗯，对吧，嗯，哎呀好可怕，哎呀我觉得我能在这儿多哭，你在这儿少哭会儿啊，你保持我们企业形象好不好？没有什么企业形象。哦，好。有的人哭的时候可能他想的更多的是对方的苦，有的人哭的时候更多想的是自己的苦，嗯，所以同样是面对面的流泪旋律还不太一样的。嗯，你带着我们看看进度，你还在搞别人的货啊，你说我来了之后就全是我的，然后结果现在啥也不是，所以其实产线上没有，因为他还没搞出来，算那我来干嘛？请问、嗯，你这个进度堪忧啊，老板。刚刚人家还问我你能完成多少，我说40%-50%吧，现在就是零。实在不出来，那就没办法了呀，我也不能刀架你脖子上，不是？对吧？那试一下，我明天是真的要发出去。发火？就是我发火是没有用的，就他如果气急了，他可能更晚给我交货，我也没有办法。嗯、我要跟他走法律的。途径的话可能拉的时间和战线更长，就是我不可能把他激怒，因为他也不是那种是需要你拿硬鞭子抽的人，真得赶出来。老板，我没跟你开玩笑，真钱花出去了。我明天一定要发，我明天是真的要发，我没有跟你开玩笑。那你觉得得到几号？16号。嗯，比他保险时间17号吧。因为如果这个出不来的话，其他东西也发不了。那边都已经加急在喷颜色了。嗯，那这个啥时候喷？今天11号就喷。啊，我今天晚上得不打包哦，所以您得留着它要干的时间。所以您优先处理一下，好吧？我等会再过来。啊，我说我等会再过来。啊，就那三个膜现在都在弄，对吗？猫咪呢？爸爸，急的。明天能弄完吗？测30个，测30个，是今天就开始搬吗？啊。你跟我说你冒险了，结果你没冒险。其实我们这批货已经尽力在赶了，霍总。目前进度就是没有进度。就是昨天本来预想的能完成，是吗？创业真的好难啊！是。从最开始猜测以为会完成了一大部分，到实际完成了很少，然后到强制去要求他去完成这件事情，到发现强制要求也没有用，
然后一直在自己直接去第六日产线去做这件事情。其实我觉得我应该是感受最多的一个人吧。他努力的去解决这种问题的时候啊，他自己心里有压力，他觉得他该给这个公司交代。之前有一次就不知道为什么，我也不知道他那天去开了什么会，他那天就是可能在跟别人在沟通什么什么问题啊，他回去之后他在我腿上靠了一下，或者他经常会靠在我旁边的桌子上，就是好像整个人放松了下来，找到了一个我不用保持某个表情的点了，我在这块的话头发乱也行啊，什么我衣服不规整也行，然后我哪怕就是流点眼泪也行。就我当时开始这件事情的时候，我在我们公司天台上边哭了一下午，蹲在地上哭了一下午。然后他说：“君君，你坐吧，我觉得你行。”哦，对，是他把我推到这个火海的。我现在应该毕业八九年了吧，2015年到2023年，八年多啊。他是我毕业之后的唯一一个好朋友，且是我联系中的唯一一个同事啊。之前开玩笑说的一句话，我从就是我第一家公司，然后去了第二份工作，然后到了现在在君君的这个公司嘛。我说我可能当时去第二份公司的意义，就是为了让我遇见郭玉君，给我这个工作机会，工作空间让我去做，让我去实现了一些前几年自己想做的事儿。另外的点就是工作中大家真的一起在克服困难，每次一起出去做事儿，这事儿反正如果做成了，真的会回来的，就是那种。成就感从心里就是很快乐。比如说你想休息这件事情，因为我的存在变得更难了吗？对啊，就是是因为你的存在让这件事更难，是因为我们触到这儿了。那所以就是你同样是我考虑的一个很重要的人啊，那我就是就是不能两全的话啊，我爸妈是我全的一个方面，你也是我全的一个方面啊。到中校不能两全这个感觉了，就是我感觉有可能我们有在经历一样的压力，但其实你的那个包袱要比我的更重一些，然后你的负担要比大部分人都重好多，所以就是。我也希望你在做选择的时候不要去考虑我，因为什么？就是，你要相信，就当然你相信，就是相信我有去面对这件事情的能力。真好，共情的女孩啊，真好。我觉得没有一个不讲理的。要离职的第二步可以取消了。对，我觉得所谓的困境是在这个境遇里面没有什么明显的错误。但是大家很难选，他们的这个情况里面有一个很明显的错误，就是少了几个中台部门的人，就是说咱们没有到这么为难的，这是有解的。对，就这几个人的事儿。小燕，你一定跑到玉军面前说，玉军真的不行了，我跟你讲啊，玩不下去了，必须要把我的两块业务分担出去找人。是，三个月之内咱们一起找，必须找到，否则的话公司都会出问题。我觉得小燕应该说这些话。他们两个相识于一间投资公司，而且一次又一次的创业，所以他两个还不是一个简单的上下级关系这么简单。这里面有更强的分工的味道。可能从小燕的内心深处来讲，玉军说的那个 dream 可能也是他的 dream。 是，所以这个合伙人也好什么也好，这件事可能还得落到实处。而且我冒昧的觉得小燕应该懂得给自己设置一个承受极限，就比如说蒋哥过来找我干个什么活，我如果不能干，我要明确的告诉你说，现在赵总有一个活在我这里，这周三要交，陆总有一个活在我这里，周四要交，您这个活什么时候要？如果你等到周三周四之后再要第一版文件，我可以干。如果你周二就要，或者你也是周三周四要，对不起，不是我不愿意做或者不努力，
我就这么大的能力。可能作为员工的时候你会比较心安理得的给自己设置这个极限，那我想其实小燕她也许在内心她已经觉得自己是一个合伙人了，所以她就全都揽过来。可是我觉得有的时候拒绝的前提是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极限，甚至一号位郭总他一定也有他的极限。他最后拿出来的答案说，在你的家庭跟工作的选择的两难中我可以妥协。这个话说得很委婉。你不用考虑我。如果你想走，你如果你想走，你去照顾你的家庭好了。你相信我，我一定有我能解决的办法。就是说我对此已经做出答复了。对，他两个还有一个，你往前一步的时候，我会退半步。真的是。所以在这种默契上是挺强的。越想越觉得他俩应该好好搭档。非常互补。他们俩会是很好的搭档。或者是因为很互补，君君。他也是经历过很多崩溃的瞬间，其实我没想到是在工厂。工厂。对，他都没有到回到酒店或回酒店的路上，他就在工厂在那儿吃盒饭的时候就已经突然一下崩溃了。创业者的崩溃是不是也是一种成长？没崩溃过。从来没有。就是那一天或那一个时刻，整个人就是在诱导我，六神无主，在诱导我，在启发你。我看过一个统计，创业的人和没有创业的人，他们在焦虑上、抑郁上，包括多动症啊，这四五项的调研，他们得这个东西的、有这个东西的概率，比那个不创业的人就高很多，不是高一点。我一方面觉得可能这是他们跑出来创业的一个原因之一。对，另外一方面这个也会加剧他们这方面的症状。挺难的。对，是啊。别看他一天人五人六的在那里假装，对吧，很什么，其实他其实可能是应该崩溃，但是还崩在那里。所以我觉得就是轻易不要创业，是吧？应该这么说。现在我特别特别赞同赵总说的这句话，所有创业的朋友你一定要想清楚，创业真的受的委屈一点不比你在单位上司给你的委屈少。一点都不少。 是的，只可能更多。刚才有一句话可能大家不知道有没有特别在意，小燕说的是孩子离开家到北京上班好像是错的。哇，这一句话以至于我之后他说的很多话我都走神了。扎住。因为他说妈妈把家乡的医院看了个遍。我的天哪，是有多严重的情况才会把医院看了个遍？对，内疚。就是有人说在我们的朋友圈中可能很多人已经见过最后一面了。那还好，我觉得如果他只是你一个普通朋友或者客户，那这个遗憾就遗憾吧。但如果他是你的亲人呢？所谓论心不论迹，论迹天下无孝子。所以如果真的公司里面有一个人，他的家庭很重要，同时他的工作我们也很需要他，我觉得这个时候也得想办法帮他创造点条件，让他度过这一段。对，这时候你让他可能自己有一段时间能够去支配，他也就不容易说下决心我以后，对吧，就什么都不干了，专心致志就待着。对吧。其实失陪一族这件事儿，对于大多数人来说啊，我的感受它是无解的。你要失陪出一些成绩那也还行。我爸我妈也老给我开玩笑说一句话，要么今年大年三十你就别回来了。这句话是什么？是个祝福。我的孩子什么时候能上个春晚呀？这是我对这句话的理解。那早些年的时候呢，就是我作为一个就是幕后偏多的一个音乐人，我爸我妈经常在跟身边的人解释我孩子在北京是干嘛的。你那谁谁谁那歌你肯定听过，你看看里边那个词曲作者有我儿子的名字。这最早就是我爸妈的这个解释成本让我非常的愧疚。早些年这也是我为什么说一定要回归舞台，我爸妈直到现在还说呢，这也是我一直没有完成的一个梦想。春晚的导演组拜托了，如果你们看到这一段拜托你们了。所以我真希望有一年的大年三十，我爸妈今年
就是说回不去了、啊，扬眉吐气，不好意思啊，回不去了。春晚见吧，打开电视看吧。其实我真希望说出这句话，让我的不回去是有他们想看到的那个成果的。这样行不行？你爸妈能不能接受你大年初一不回去？因为江苏卫视的春晚在大年初一。嚯、哦！拜托了，台长，回不去，回不去，我可以让我爸妈接过来呀、啊。对不对？其实我就是刚才虎哥讲的，我有一个感触，我觉得其实年轻人可以更多的也让父母分享你的过程，而不仅仅是最后那个结果。对，因为咱们干着自己喜欢的事情，觉得充实，能产出，我觉得已经是一个可以让父母放心的状态了。还有就是不用假设父母不了解我的世界，因为我是属于之前不管在什么工种上都会给他们科普我那个行业的一些事情的、哦、嗯，那包括出来录节目我会给他们讲，哎，录节目是怎么回事、嗯、就做短视频给他讲流量，跟我外公说流量、哦、直播选品运营、嗯、我都给他讲。所以我觉得这样子其实我倒是挺自信的，我觉得我们家人肯定从来没有在我的生活中感受过失落，因为我都分享了点点滴滴、哦、对吧，而且还挺潮的，你说哪个外公还懂直播选品了，那从小到大都是别人家的孩子、嗯、你厉害、啊、没有，我觉得长辈是可以跟我们一起成长的，一起去见更精彩的世界嘛，对不对？哇，这个这保送上哈佛就是不一样，嗯，真的很厉害。好想生一个你这样的女儿，不是，我不是占便宜，第四名就是占便宜。我天哪，我好羡慕他妈妈。嗯，哎呦，特别好。来，那我们看一看小燕她最终会有什么样的选择。本场对谈，你感受对方的是。本场对谈你感受对方的是，我说的是恢复，嗯，释然，嗯，再努力调整一下，嗯，要的，嗯，以及选择的勇气，嗯，是对了20%？都对啊。嗯嗯，然后节目的最后你想和对方说的是，我说 follow your heart。 对，嗯，然后还有小星星和点点和点点，嗯，就可能还想再加一些。嗯、哦、啊、哦，好呀。好了，好了，写的啥？嗯，就是我写的是我真放松了。啊、哦，我现在真的就是一身轻。嗯。嗯，好的，也感觉得加谢谢，但是觉得跟你说总觉得，那就陪我去吃小龙虾去。好，嗯，一顿，一顿，走吧。嗯。这个没问题吧？有点高，那就放后，放前边吧，要不还是？放前头吧。嗯，后重点还是看面试，你觉得呢？前面能看到胶带吗？能，你过来看一下。非常清晰是吧？特别清晰。这边可以小红书打卡领卡套。啊，从这儿，从这儿。这个之后是可以买这个的，这两个的。然后它这个是也是有很多玩法，就是它有一个小虫子，它是可以磁吸。然后除此之外的话，就是这个它是可以这样子吸上去，好可爱哦。对，哇，休息了一周，太好了，接受了，可以可以可以。
计划不聊人生，因为这是个职场观察节目，咱们就聊聊职业计划，就是看看明年各位的预期是什么。本节目由 BOSS 直聘联合出品播出，找工作上 BOSS 直聘直接谈，微信搜一搜职场话题，参与问一问互动，看嘉宾走心回答，上微博参与职场话题讨论，分享真实职场情绪涌现的瞬间。谁先说？哦，那我想好了，那我先说吧。你先说。因为2024他们需要的有价值的内容，而不仅仅是满足了我自己的表达欲、分享欲。嗯，但没想好具体做啥，但真的要好好想一想，但一定要做成。希望这样啊。嗯，好的，那该说我的2024职业计划了。嗯，就是期待我的2024职业计划是下一季老板不知道的我。真的希望我们还能够在下一季老板不知道的我继续坐在这里，然后去观察去陪伴。在这一期节目当中，我们把目光投向了八组职场老友身上，看到了一些美好，看到了一些纠结，其实我们也懂得了更多职场面临的一些难关和心结。当然想要有效的去解决职场的困境，我觉得一直以来我们的建议主张都是有问题直接跟老板谈，因为你通过直面彼此，才能把工作中遇到的困难呐、所有一些不堪呐、都拿到台面上来，一同去解决。然后这就是这个节目的意义所在。所以我们希望这些对谈，希望这几组老板跟员工都能在友情、亲情或者是爱情的加持下越来越好。也祝愿大家在各自的职场道路上都能跟自己最真实的那个战友并肩走下去，共同进步，共同成长。本节目由 BOSS 直聘联合出品播出，找工作上 BOSS 直聘直接谈，上极光 TV 搜索老板不知道的我，大屏观看更多精彩。让我们一起期待下一季的节目，谢谢大家。谢谢。微信搜一搜职场话题，参与问一问互动，看嘉宾走心回答，上微博参与职场话题讨论，分享真实职场情绪涌现的瞬间。感谢微信搜一搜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感谢微博纪录片，关注微博纪录片之家，同步更新节目更多精彩内容。感谢合作媒体会火、娱乐资本论、看电视、直击面试专访组、凹凸镜、毅力集团旗下创意内容厂牌、印刷厂、新营销、offer 先生、思维体验、深度文娱、读库立体声、三个火象手、读鱼传媒内参、瞎说职场、晚睡袁姐 Fighting Mom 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